我是 Beta， 豢养了一名 S 级 Alpha 作为传宗接代的工具。他的任务是和命中注定的优质 Omega 结合，为我诞下继承人后拿钱走人。可是后来困兽出笼 ，Alpha 借体力优势将我压制在身下。既然你这么想要我的种，我答应你，只是别忘了 Beta 也能怀。顾蛋，22岁，普通家庭，刚大学毕业，各种证书网站20多页装不下，履历漂亮的甩同龄人几个阶层。最主要的，他是一名 S 级 Alpha。顾蛋做好了完全准备，打算跨大洋大陆去当个研究生小刘。不忘了联邦硬规定，所有到年纪的高等级 Alpha 和 Omega 都要承担起繁衍的职责。S 级 Alpha 顶天的优质基因，他除非挥刀自宫，不然没得选，不得不跪在我脚下，暂时沦为一件工具。男人带着直咬气，双手背靠在身后，双目赤红，眼神愤恨，想要把我当场撕碎，但他怪我也没用，我也是受害者。真以为我想做奴隶主，想找个香软的 Omega 夫人，然后主动给自己戴绿帽子？谁不是在规则下行事？再讲个冷笑话， Beta 这个性别更是出名的一板一眼。我的 Alpha 助理蹙蹙眉，提醒我老板，他发情了，您最好快处理一下，这也是规矩。Beta 要给 Alpha 注射抑制剂，从而证明从属关系，让他明白我现在是他的主人，有权掌控他的生理活动。纵内心百般不情愿，我还是得拿起托盘上的抑制剂。顾蛋的视线死死锁定我，后背和手臂上的肌肉绷紧，手铐发出可怖的咔嚓声。一旦禁制解除，他就会扑上来将我碎尸万段。别白费力气了，我将他的头往下按，用指尖一寸寸摸索到 Alpha 后颈肿胀发热的腺体。接受命运吧，小子，我会对你好的，至少衣食住行，绝不亏待你。Omega 也会挑你喜欢的，日后你们两情相悦，性别为 Beta 的孩子归我，老婆归你，如何？顾蛋的额头抵着我的膝盖，没有答话，僵硬的肢体语言反映了他的不满。抑制剂化合金包装，气动注射，简单一猛子扎下去。顾蛋闷哼一声，垂着手，躯体轻轻发颤。他应该挺难受的。作为主人，我伸出手摸了摸他的脑袋。信我，我真对你好。当然，对他好，也得建立在他听话的基础之上。不服管教，想杀我，那就得挨训。顾蛋被锁在笼子里已近3个月，他像丢了理智的野兽，喊顾先生不听，顾蛋不听，乖狗更不听。我一露面，顾蛋就发疯，直咬气被他擅自解开。疯狗试图越狱，想用白森森的牙咬穿我的大动脉，也不说句像样的人话表明需求，就想杀我。原因不难追溯，顾蛋本就是被退货的款，听说前面的 Beta 对他特别不好，下了猛料想霸王硬上弓，结果被他反噬。那 Beta 如今还在轮椅上坐着。尝过血腥味的猛兽确实比一般货色难驯一点，别的 Beta 劝我收手，说把顾蛋扔给真狠绝折磨到半身不遂算了。我平静地举起电击枪，刺啦一声，看向在地上发抖抽搐的他，摇了摇头，Alpha， 疯狗，再等你1周，实在不行，我只能退货了。之后顾蛋将近7天滴水未进，他愈发虚弱了，急需食物和水。人类骨子里的求生本能让 Alpha 逐渐冷静，对命运低头，再不敢用那种嗜血野兽的眼神直视我。疯狗，顾蛋睨我一眼，声音沙哑，冒着血气，模模糊糊应了个在。我轻笑，笑声短促但层次丰富，如走马灯一样一闪一个私人岛屿，飞过起码10辆私人飞机，还有私人游艇组成的海盗大军，正缓缓从海平面驶过来。仁慈的命人送上来了餐食，我隔着铁栏杆看他进食完毕，还会自己擦嘴。看我的 Alpha 多乖呢。我的助理递给他一份合同，顾蛋快速翻阅2下纸张，看向我，我再向您提出一些条件。我来了兴致，看起来他倒是不算特别认命。Gap 2年学校那边不好解释，池先生已经看过我的简历了，希望池先生可以给我一个为集团效劳的机会。可以啊，做我贴身助理吧。见我答应的这么快，顾蛋明显愣住。谁叫你是我的，还是他爸呢？我自认为这是个很好笑的笑话，至少我的老助理笑得肩膀发抖，也可能是他想到又要被调任，所以在哭。他挤破脑袋才得来的位置啊。顾蛋深吸一口气，合作愉快，池总，我们合作愉快。别的不说，请顾蛋当私人助理真挺舒服的。他什么都会，脾气又好，任劳任怨到从不对我说一个不字。除核心产业以外的东西，他都帮我打理得井井有条，以至于今天上班的时候，我忍不住抬手摸他脑袋，说了句好乖。顾蛋表情有一瞬间空白，他僵硬地扯起唇角为池总效力。应该的。我满意的点头，待会儿来我办公室，来了一批 S 级 Omega 的资料，
你看看有没有看对眼的。联邦拍卖场发货的顶级 Alpha 到家那天起，我就得着手于给他找老婆这件事，不，或者说，是给我自己找老婆。造孽！黄金钻石镶边2的单身 Beta 被迫去尝人妻人夫那口。据联邦条款 ，S 级 Alpha 应与 S 级 Omega 结合，且双方匹配度不得少于80%。多亏我是个资本多的烧不完的老钱，换一般家庭，直到固氮被回收、配种成功后重获自由，估计都捞不着那个命定 Omega 的半根毛。固氮挑拣半天，没看上他们其中任何一个。在我意料之中，我对固氮说：“今晚有个聚会，专给你们 S 级相亲用的。”固氮垂眼迟总，我不想去。他的意见无效。晚会上，贝特衣冠楚楚，谈笑风生，高脚杯一碰，就有起码2架私人飞机从嘴里钻出来。Alpha 和 Omega 为了展现出性别魅力，身上的布料于是能少则少。固氮乖乖巧巧贴在我身侧站好，他没穿上衣，肌肉上打了一层薄油，白皙的肌肤映着蜜色的光。可以啊，和我交好的贝特少爷俩眼止不住地打量固氮。固氮被他盯得不自在，总想往我身后躲。但他那么大块，哪是我这个身板能藏得住的？我握住 Alpha 结实的小臂以作安抚，这脸蛋，这身材，听说能力也不错，拍下他可是赚大了。迟总，贝特少爷话锋一转，我手底下有个 Omega， 虽然不是 S 级，但好歹是个 A， 您看能不能？别了，我当场回绝，我今天来这里就本着让 Alpha 自己挑的意思，真包办，未免也太不将人当人看了。接着我问他，你之前拍下的 Alpha 呢？我记得他也是个 S 级。贝特少爷叹息，那小子种不行，和3个 Omega 生了5个孩子，一测基因，5个都是高概率 Omega， 没一个 Beta。一气之下，我把他给训死了，赔了联邦大钱，想着借你的重回本。到年纪且未生育的 Alpha 不具备基本的人权，掌握资本的 Beta 和联邦签订协议，养他们，督促他们像畜生一样生育。假如中间不小心弄死他们，要么坐牢，要么出血赔款。花钱平事的人占了 80%。晚宴进程至高潮，几个漂亮的 S 级 Omega 依次上台，珍稀动物一样受到层层保护，大家只管仰脖子看他们。我告诉固氮，无论他喜欢哪个，我都有实力帮他拿下。固氮面色苍白，迟总，我不想在这待了，我们走吧。人群里突然有人喊谁家 Alpha 发情了，我家的。领着 Omega 上台的晚会主办和我熟，慷慨地借给我他的宝贝安抚固氮。叶生从小就按豪门夫人的规格培养，长大后不负众望，成了顶级 Omega， 当迟夫人的第一人选。闻到固氮信息素的时候，就他第一个腿软。他俩匹配度肯定有80往上了。我翘起2郎腿等屋内的结果，有一搭没一搭听着贝塔和我吹牛逼。门咚一声被撞开，不锈钢的锁掉地上弹了2下。固氮喘着粗气，满脸血。他被我训乖了，发情期最失去理智的时刻，也学会了低声下气求我。迟官，求你带我走吧。主办方疑心事情不对，进门一瞧， Omega 倒在地上，不知道是死是活，后颈一片血肉模糊。固氮活活咬烂了 S 级 Omega 的腺体，因为伤及其性命，不至于死刑，量刑几10年。Alpha 神情木然，等受宣判。他怎么也没想到，我有本事让他无罪释放。我云淡风轻，我和那个 Omega 做了交易。我问他，是想要你进去，他做手术修复好腺体，继续过那样的日子，还是想要自由？他跪下来求我，说想要自由。固氮抬眼看我，他很茫然。我居然对他产生了一些怜悯。半年前，他是有大好前程的青年，如今他是要被规则湮灭人格的工具。思及至此，我抱住固氮僵硬的身体，好好待在我身边，我会让你安全的熬过这段日子。固氮在我身边见得越多，就越明白比起别的同处境的 Alpha， 他有多幸福。我不把他当种工四处借用，给他体面的工作，感情这事儿也尽量顺着他来。有回我们见到一个发情期狂躁的 Alpha 被当众打死，杀人凶手往联邦执法院走了一遭，接着在 Alpha 家人的哭声里施施然离开，其场面冷血的让人不忍直视。好在还有我司的慈善机构上去送温暖。转天固氮更乖了，甚至穿衣服这种我有胳膊有腿自己来的活，他也要上赶着帮我做。老板，固氮帮我系好领带，跪下，温顺地露出后颈。我发情期快到了，该提前打抑制剂了。我叹口气，这事儿你自己来不行吗？他很坚持，这是规矩，不是吗？我利落朝他信息素腺体扎抑制剂。Alpha 呼吸急促一瞬，谢谢老板。自固氮咬烂一个 Omega 的腺体，给他找高匹配度结合对象，这事变得愈发困难。S 级 Omega 是个家的宝贝，失掉一个无异于挖下来一块肉。有个搞互联网起家的新贵愿意把 Omega 让出来和固氮试试，原因吗？
他和自己拍下的 Alpha 确定了关系。作为看客，多数人对这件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顾淡偏不，他看着 Alpha 和 Beta 的亲密举动，眼睛都快直了。女性 Beta 似笑非笑，迟总魅力不减当年。ABO 老幼通杀，可别提当年，一口下去，酒杯见底。顾淡替我满上。自那后，我就断了找 Omega 的路子。等顾淡让他对象怀孕，我要个孩子就行，老婆就算了。我想了想，又补充道：要不是池女士那边催得紧，我连孩子都不想要。检查报告出来，顾淡和新 Omega 匹配度有80，勉强及格。遗憾的是，他对新 Omega 不感冒，抗拒接触，换别的没耐心的主，估计下药也让他俩搞上了。我带着顾淡和女性 Beta 告辞，丢下一笔感谢费。没办法，谁叫主人宠他呢？回家路上，顾淡问我圈子里 Beta 和 Alpha 在一起的多不多。少，像这样有名分的，我目前见过不超5对。我斜着眼看他，怎么，你想和我玩这个？我对 Alpha 可没兴趣。这没能浇灭顾淡的热情，水珠顺着男人的肌肉滑下来，随着他跪地的动作，啪嗒落地。他那张比寻常 Alpha 精致2个度的脸，浮着一层浅浅水汽，眼底是汹涌的潮，祈求与欲望并存。我嗤笑着别开脸，知道吗？4年前也有人对我这么做过，不过他是个 Omega。顾淡问：那您宠幸他了吗？没有。他后来怎么样了？跟什么命定之人跑了，然后死了。我俯下身，挑起他额间一缕润湿的刘海。假如我今天点头，你会走向和他一样的结局，所以不如安分点，我们规规矩矩办事，和和美美散伙。顾淡选择服从欲望，而后越界，他冒险吻上我的唇，见我不反抗，变本加厉地将我压在柔软的被褥中亲。Alpha 可怜巴巴，我跟他不一样，我好心提醒他，倒霉的只会是你。顾淡讨好的吻我侧颈，我知道，见他这么坚持，我也没什么好说的了。指尖瞄过他脊背的起伏，轻轻下了最后通牒，别做太过分。我有时候在想，是不是顾淡每一件事都是有意为之，当做权宜之计的一环，拖慢我给他找 Omega 的速度。发情期不再乖巧的找我要抑制剂，而是要我百般提醒他不要在明面上留下痕迹，扔给我的后颈咬出1周下不去的牙印。有种，顾淡，太有种了。或许是我太惯着他了。刚起床到镜子前没2分钟，顾淡从后面抱住我，尚未厌足，距我发情期结束还有2天。疯狗，自己打抑制剂吧。我把他放在我腰间的手拿开。我妈喊我回家吃饭，特别注明不许带狗。池女士是个敏锐的女性贝塔，她看到我后颈的交错的咬痕，冷笑了2声。你前几月见过的那对有恋 Alpha 不出意料的在发情期出轨，绝望之下把主子捅了，然后自杀。我摆弄桌子上的鲜花，顾淡不敢。怎么，你开始关心我这个没血缘关系的儿子了？只是不想你死得太蠢。池女士将话头调入正题。过几天我会让你弟弟去公司熟悉业务，我打断他，你不一早就把他安排进来了，等着夺权。话挑明了说吧，我不想交出去。池女士叹气，那我们的情分也就到这里了。4年前，池女士供了个 Alpha 给我，今天池女士又好心供了个 Omega 给我。Omega 和顾淡的匹配度高达98，令人心惊的数字。联邦会让他们此生都绑定在一起也说不定。更恰巧的，顾淡在发情期，他眼眶通红持官，我不要，让他走。那个 S 级 Omega 被教到了逆来顺受的地步，往那一站，沉静的像猪待战的白百合，释放了满屋子我闻不到的信息素。顾淡是那个能让他盛放的人。Alpha 手被青筋抱起，他死死抓住我的手臂，拼命求我带我离开这。持官，求你带我离开这。我不要。随行的联邦官员轻咳2声，池先生，该把地方让给他们了。我不想在这种场合宣读联邦法条。持官，别听他的话。顾淡一把将我拥进怀里，温热的眼泪很砸入我的颈窝。你喜欢我，你不舍得把我让出去的，你不会舍得的。我该不该告诉他？4年前有人和我说过同样的话。我用力推开顾淡，语气温柔，希望接下来的时间你会开心。转身前，顾淡冷声问我：持官，所以这就是你的选择吗？我无法回答他。他昨夜留在我脖子上的咬痕在隐隐作痛。联邦官员合上门，隔绝了 Alpha 冰冷的视线。我吐出一口浊气，然后履行 Beta 的义务，等花开。5个小时之后，我们才意识到屋内的声响平静的不对劲。打开门，石女士精挑细选的 Omega 衣服整整齐齐地昏死在床上。顾淡逃跑不知所踪。尸位素餐的家伙们又闻着味来了，横鼻子竖脸，表明核心内容花钱摆平吧。他们和我讨价还价，那可是 S 级 Alpha， 基因超越联邦 99% 的人，那就花更多的钱。我签下文件，落笔后的第一句话是还他们自由吧。
我也没想到池女士那句情分到此为止会来得那么快。天时地利人和，突如其来的车祸，桩桩件件都显得过分刻意，偏僻路段救护车来得很慢，大家都忙着自保，无人顾及我。我被车压得动弹不得，手背一凉，有雨水落下来。意识涣散前，保镖正往我的血管里注射药品，抱歉，是老板的意思。再醒来，却不是在医院。睁开眼后，茫然地打量环境，不明白自己身处何处。难不成真死了？走马灯也不对啊！我什么时候来过这种朴素的小公寓？我意识到我没穿任何衣物。坏了，掀开被子，想要检查一下别处。门口传来顾蛋的嗤笑声，怕有人贪图你美色，还是割你器官？你怎么会？我惊得讲不出话来。他怎么能救下我？顾蛋显然不想解释这点，他慢条斯理道：新闻上你的死讯满天飞，池官，你已经是黑户了。意料之中的事，依然让我难过。名利场养出的条件反射，情绪反应越高，越不该外显。我浑身赤裸，和衣冠楚楚的他处在两个极端，唇角扬出熟忍的弧度。你想反过来将我关一段时间？顾蛋捏住我的下巴，我给你离开的机会，但有条件。我有种不好的预感，既然你这么想要我的种，他轻笑一声，我就给你，怀不上就别想离开。顾蛋是认真的，他没再想用这个威胁我。后颈的一小块肌肤被他咬到青紫见红，接吻时尝到了血腥味。再次晕过去之前，我问顾蛋：你的性激素是什么味道的？他蹭去我鼻子上的汗液，简短回答：栀子花。真可惜，我还是闻不到。原以为我会在小小的房间里度过暗无天日且疯狂的一段日子，顾蛋没这么对我，甚至会带着我出门去见他的爸妈。他不怕我跑了，因为我没跑的想法。暂时被人伺候着长大的我，难以保证贸然离开顾蛋后会把自己置于怎样的处境里。死讯于我而言是夹杂着多年母子情分的怜悯。我不信池女士已经完全收手了。顾蛋充其量偶尔不分昼夜的折腾我，嘴上说什么报复，却在生活方方面面替我冷脸洗内裤。哎，疯狗！我对着车内后视镜调整衣领，好盖住那些暧昧痕迹。顾蛋来了句：下次咬你脸上。我冲他假笑。顾蛋的父母是很常见的低等级又结合，奇怪的是，他们第一面将我认成了 Omega。要问为什么？疯狗惯性激素太狠，到达了永久标记 O 的程度。现在的我放外人眼里就是一个刚被 Alpha 永久标记的 Omega。新鲜的人妻得知我是 Beta， 顾妈妈乐呵的给我夹菜。Beta 好啊 Beta 好，每个月没那烦人的时候，就是小顾得让你多操心了。身为 Omega 的顾爸爸拍拍他好儿子的肩膀。 Alpha 来发情期烦，他来发情期更是烦中烦。顾蛋含着笑瞥我一眼，再提醒我今早刚得知今天我要去见他爸妈的消息。我问他，我要是在饭桌上把咱俩关系挑明了说呢？ Alpha 正在理自己的袖口，淡淡到充其量当场把你拉回来，让你半个月别想见人。我换上那副很讨长辈喜欢的面孔没有？顾蛋发情期可听话了，叫打抑制剂就打，不闹人的。临出门上了车，我竟有点怅惘。顾家和池家的社会阶层隔着太阳系，财富权势不在同一个量级，同样家庭氛围也完全两个极端。顾蛋在爱里长大，我看得出来。难道我会矫情地说，我不要很多很多钱，我要很多很多爱吗？我才不，我要很多很多钱，也想要爱。红绿灯间隙，我让顾蛋转头，唇附上去时，他明显愣住了。离绿灯还有10秒钟，顾蛋回应了这个吻。至最后一刻，顾蛋暂时放弃了留学的计划。明明有钱又有时间，以他的条件，海外名校随便挑。他说国内还有放不下的人，国内到底有谁在啊？没人。但你最好别挑食。我无奈地夹起碗里的胡萝卜，知道吗？以前我吃饭，要是菜里有这东西，整个桌子都得撤下去。顾蛋找到了新工作，年薪比得上我小时候半年的零花钱。他刚上工就赚了正，光速加入项目，最近忙得要命。我往后颈贴了个大一点的窗口贴，和顾蛋前后脚出了门。阴天，与墓园最适配。宋晓的坟历这里已经有4年，来扫的却只有我一个。话说早了，男性 Alpha 一身黑色西装，神情肃穆。他比4年前成熟更多，学会了后悔，懂得赎罪，却拦不住我想捅死他的欲望。男人疑惑地看向我，池官，你什么时候和 Alpha 搞在一起的？我拿起木上的新鲜花束，冲过去将其抽在他脸上，和你没关系。老子去你大爷的，脑残东西，你不配给他扫墓。要不是有人拉架，我今天真得和他争个你死我活。打开家门，发现顾蛋早就结束当天工作回家了。他看看表，薄唇紧抿，见到我脸上的伤口，脸色阴沉，最后揪着我衣领闻闻味，
当场发作。池官，你今天偷偷去哪了？不巧，他撞枪口上了，我现在一整个火药味十足。闭嘴，和你没关系。池官，顾旦省略了逼我认错的步骤，一步跳到惩罚，拽住手腕，将我甩在沙发上，扯开衣服的动作异常粗暴，仿佛我从外面沾了什么不干不净的东西。我突然将枪支弹药咽回肚子里，沿骨吸气，好脾气任他做，不反抗，不吭声，空洞地盯着天花板，装一截木头，神游天外。顾旦猛然将我从沙发上拉起来，有力的手臂死死扣住我的后背，不让我逃。前胸以骨血交柔的力度贴在一起，顾旦衣服上的冰冷金属扣个到了我身上的某处淤青。他照例想咬我后颈，窗口贴让他停住了嘴。他似乎火气更大，冷笑一声，一把将其撕下，接着泄愤般咬上去。我疼得直发抖。顾旦，我今天心情特别不好，你能不能稍微对我好点？别，奇怪，怎么语调带着哭腔？顾旦脸色骤变，他松口，咽下淡淡血腥味。怎么哭了？池冠，别哭，我道歉。他抽几张纸巾给我擦眼泪。你今天去见宋晓了吗？我有些汗毛倒数你在我身上安了东西。定位，监听，没有。顾旦动作轻柔，生怕再弄疼我。你留了一堆那个 Omega 的东西，很容易调查到他是谁。今天是他忌日，对不对？我自嘲般轻笑对。沉默半晌，顾旦像是再也忍不住，问我，所以那个 Alpha 是谁？ Alpha， 这才是他刚刚气成那样的原因吗？我如实回答宋晓的。Alpha， 我看他不顺眼，和他打了一架。顾旦神色松动几分，我也很烦这种 Alpha， 纯兽性，一点人样都没有。你打得好，下次记得叫我一起。脑子里浮现和他初次接触的样子，我勾了勾唇，你居然还这么评价别人？被我关在笼子里的那阵儿，你可是……顾旦打断我，语气生硬不自然。这不算，那会儿我身上发生的事太多了，有点绝望。客厅里的灯打开，我身上的淤青和伤口刺进顾旦眼里。我再三保证自己绝对没有内伤，顾旦仍放心不下，拉着我去医院做检查。小指轻微骨折，被包扎成了响铃卷。没来得及跟正在自责的顾旦开个玩笑，医生忽然让护士把顾旦带出去，关上了门。您是贝塔对吧？这医生不是 Omega 吗？怎么判断不出来我的性别？混蛋顾旦的事儿，我回他对。您怀孕了。我的笑脸陡然僵住，又愧疚又懊恼的顾旦显然听不进去我的响铃卷玩笑，他全手动把我从内到外洗了个干净，细致地避开了所有不能沾水的伤口。这阵子跳水大降温，阴沉的天在傍晚时分终于降下一场暴雨。暖烘烘的被窝，顾旦将我拥住，眉头末尾来了一句：池官，不是你的错，你没做错过什么。困意一下子被打消，我一言不发，等着他接下来的话。是联邦 ABO 的天性的错，唯独错的不是你，别再自我审判了。池官，你什么都没做错过。我在他怀里闷笑了一声，听听他在说什么啊。我被迫领下人生中第一个 Omega， 相处过后妄图跨越天性和联邦的规矩，和他从一而终，厮守终生。后来 Omega 在他的命定之人面前软了腿，宋晓不愿意，但抵抗不过自然吸引力，一切都在预料中发生了。我流着泪亲手推开了那扇门，恶心的味道扑了我一脸，抓起台灯试图砸向那个艳足的 Alpha， 对方却仗着体力优势用拳头将我揍到呕血。最后什么也没发生，联邦有专门的条款替被兽性支配的 Alpha 开脱，即便我到如今都坚持认为那个 Alpha 就该被抓进牢里，他是犯人，凭什么因93的匹配度被无罪释放？我因情绪激动而止不住发抖。顾旦再抱紧我一点，柔软的吻落在我的额头，他重复那句假话：不是你的错。怎么可能不是我的错？我那个时候完全不理解宋晓的痛苦，我明明是他的爱人啊，本应给他支持和安慰，陪他度过难熬的日子，可我又做了什么呢？因为受不了生理上的背叛，残忍推开了他，不理会他的眼泪，冷漠地移开视线。宋晓怀孕了，这么健康的基因，联邦不会允许她堕胎的。唯一的路径只剩下黑诊所，低廉且不合法的流水线，每年因术后并发症而死的人不计其数，他也成了其中之一。联邦叫我赔钱，我赔了，但宋晓再也回不来了。在我终于理解他的前一刻，再也回不来了。池官，顾旦捧起我的脸，紧紧盯着我的眼睛。我担心你，想哭的话就在我的怀里哭，我会一直都在，不是你的错。池官，不要惩罚自己。几句话当然烘不干4年的潮湿。顾旦给我擦眼泪到半夜，雨落停下了3、4场。他转天没去上班，把手机一关机当听不见电话，一直哄我到有兴致向他索吻。我仍闻不到栀子花的味道，
却牢牢记住了顾蛋常用的洗涤剂香味。我没忘记顾蛋和我的约定，只要我有了他的种，就可以离开。害死宋晓的黑诊所被一窝端之后，没过多久又开了家新店，背地里依然干这种勾当，干得热火朝天。我明明最恨这种地方，恨得咬牙切齿。现在我坐在包浆的铁椅上，盯着老旧的地板发呆，面前路过个贝塔，边打电话边扶着墙出来。对啊，做完了，麻烦没有了，你很开心吧？黑诊所医生做完检查，告知我你现在可以选择用药，很快的。我问有副作用吗？那医生笑了笑，没见过几个用药用死的，但风险吗？肯定有。犹豫一会儿，我将钱拍桌子上，我明天来拿。离开小诊所，发现早有豪车在外等我，车窗降下，一张和池女士有几分相似的脸出现在我眼前。池竹风是主动找到我的，他和我说的第一句话是恭喜你啊，哥哥，喜得千金。你还在雇人高强度调查我吗？能有小侄女对我来说可是大事啊，我不能不关心这个。哥哥，我轻轻冷笑，抿了口杯子里的热水。池竹风又说了两句闲话，才将话题引到目的。我这次来是请你回来的，你能让车祸没了的人起死回生。池竹风抿唇听着，我曾经确实很想从你的手里夺过公司，我甚至割掉了腺体。他撩开头发，露出后颈整齐的手术疤痕，我忍不住倒吸一口冷气。宣传册上怎么说的来着？割腺体起码减15年寿命。池竹风似乎真的有毅力和野心，只是能力不足。现在虽然有母亲为我保驾护航，但是他教我的手微微发抖。我斗不过那些人。猛地一琢磨起公司里那帮蝇营狗苟的东西，我竟也有些头疼。这屎坑谁爱炸谁炸吧，我不愿意了。池竹风快2步拉住要走的我哥，母亲不是不爱你的，她养了你那么多年，从未想过真正害你。她说你太固执了，太感情用事，可是她很认可你的能力。此番不怎么把我当有脾气的人看的言论，让我抱着猎奇心理止住了脚步，偏过头看池竹风。他爱我，然后呢？母亲曾3令5申不让我来找你，但我觉得不行，没你的话，公司迟早砸在我手里。池竹风咽了咽口水，话挑明了说，我只是想要资本和影响力，我不想再让世界这么运转了。想想宋晓吧，哥哥。他把视线往我的小腹移，或者再想想你孩子的父亲。上次翘班1天的后果是，顾蛋在公司整整泡了1周，期间回来的次数屈指可数。有时候刚亲我2下，还没进入正题，就被一通电话叫走。凌晨3点，腰上一沉，意识到我也没睡，他的吻压了上来。熬夜不是个好习惯，你也不是，可是我要养家。池竹风主动找我了，问我要不要回去。顾蛋动作僵住，圈着腰的胳膊不自觉收紧。他把头放回枕头上，问我你怎么想。我反问你怎么想。他沉默一会儿，你想回去的话，我不拦你，但是我有点事要和你说清楚。我以为他是要和我重申那条不怀上不许走的强规，虽然他已经对我失去约束力了。池官，我爱你。突如其来的表白令我诧异，心神微动，表面波澜不惊的嗯了一声，示意他继续说。当时你选择把我扔给那个 Omega 不管，我真的要崩溃了，因为我觉得你也爱我，你会对我有占有欲。顾蛋的语气里带上些委屈，后来想想，可能是你的经历造就了你对我的不信任。你觉得我迟早有一天会变成大街上的某位 Alpha， 见到发情的 Omega 就会失去理智，对吗？我转过身，面向他。光前那阵子，我们遇到的和你匹配度80以上的 Omega 就有4、5个。言下之意，这搁谁不忧心，放谁不急。顾蛋将额头抵了上来。我决定不了，但是我爱你，我愿意去做信息素腺体摘除的手术，如果这能让你有安全感，我只想和你在一起，好好过日子。池官，我爱你。哈，又一个没事找死的短命鬼。我想笑，但是笑不出来，反手给他扔个炸弹。上次体检我有了。顾蛋愣住，而后转为狂喜。池官，但我昨天去了黑诊所。他的表情彻底凝固，从床上起来，啪一下打开灯。顾蛋怒了，声调拔高，你为什么不提前和我说？你知不知道黑诊所的死亡率有多高？就算不死，也可能落下一辈子的后遗症。Alpha 的气焰在话哽住的一瞬间灭了下去。不对，都怪我，是我意气用事，所以才让你。眼见他要哭，我将压着的后半句话说了出来。手术预约在今天白天。迷迷糊糊要睡过去时，听到顾蛋又喊我。池官，我爱你，我知道，我爱你，我知道，我爱你。没完没了了，非得听那个答案。顾蛋再次小心翼翼道我爱你。我长叹一口气，我也爱你。Alpha 这才满意的合上了眼，想了想，我又补上一句，对了，
我们养几盆栀子花吧。好，我去挑。回公司的1个月后，池女士宣布隐退，彻底不再管公司的事务。我和那几条蛆正打得不可开交，闻言只是冷笑：“恭喜你啊，母亲！希望你和我妈环游世界玩得愉快。”池竹峰的巡回演讲颇具成效，高层当真开始动手收集意见。当然，也是 ABU 世界苦规矩已久，只是缺个资本雄厚的出头鸟来引把。池竹峰一站出来，便一呼百应。这期间让我感到最神清气爽的是宋晓的那个什么命定之人被当成典型遭受清算，锒铛入狱。我去见宋晓，也有了微笑的底气。宋晓，去投胎吧，等你回来记得见见我。顾旦从不陪我去宋晓墓前祭拜，只会在墓园门口等我。我知道原因，他很不地道的在吃一个死人的醋，表现出来又会显得他像个未经社会化的脑残巨婴，干脆和前夫歌王不见王好了。等我很久了吧？你再在里面待一会也没问题，毕竟是大喜事。我看言表恩，来不及了。顾旦无奈，非得把事情都赶在一天。我耸肩，咱们俩没一个大闲人，天天忙得和狗一样。这里说的来不及，是我要去见我的亲生母亲。她在3个月前联系到顾旦，说想要见我一面。精瘦的女性 Alpha， 眉眼和我有几分相似。她有些拘谨，听说你有了孩子。我急打了。她一愣，母亲笑了笑，好啊，看到你过得幸福就好了。临走前，我往桌上丢了一张支票，新婚快乐，拿着钱和你的妻子去度蜜月吧。上车后，我问顾旦，你觉得他会用我的钱吗？我觉得不会。顾旦帮我扣安全带，他看起来不像是什么坏人。我叹口气，我也觉得不会。AA 恋挺有勇气的，那我们 AB 恋呢？不也很有勇气？这么说的话 ，AA 恋也不对，怎么全是绕着 Alpha 展开的？我宣布 BB 恋也很有勇气。你不许喜欢 Beta。谁说我要喜欢 Beta？只许喜欢顾旦。那顾旦亲我一下，啾。